我在中国长大，我吃的是黑土地长的粮食，喝的是东北江河里的水。虽然我是一株平凡的小草，心中的坚持却从未丢掉，直觉的温度把冰雪融化掉，被你紧紧拥抱，可能转眼就消失找不到，哪怕是挣扎之后的我好恨呐、啊、红心的向往。今天我们要把地主霸占的土地分配给大家，给我新的希望。你竟然想参加解放军？如果解放军发现你是日本人，他们不一样，他们是人民的军队。守望宁静的远方，新的力量没有人能阻挡，如果可以是否可以，我义无反顾回到你的怀抱。我跟乡亲们一起受苦，就跟战友们一起流血，我这条命已经跟革命队伍、跟新中国分不开了。我是中国人，我是一名中国人民解放军。日本侵华